捉住春日最后一支蝶，来交换天边遥远的明月。我问明月为何难成圆，留不住深埋心底的眷恋。山中若无眠，相对望远，徐徐说心事，晚风不减，可捎去长久的思念。海浪拥抱誓言，是否等待了千年？卷走沙砾，等下个潮汐再度相约。春风吹散流年，却只在音乐的音圈，历经多少颠沛漂泊，降落在你的眉间。你的岛屿已抵达，由番茄小说网络冠名播出。你的岛屿已抵达，由中国桃花源网络冠名播出。番茄小说提醒您，正片即将开始。中国桃花源，湖南常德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你确定要这么着急走吗？岛员的事务我还没处理好，那些尾款我还没结。对，你先留在岛上，替我处理完事务之后再走。啊？我想要小七先静一静。我走了之后，你替我留意着点，有事情直接告诉我。或许这样，我才能知道他为什么突然之间要跟我分手。小蔡，这暗室你进来过？没有啊，这铃铛我都挂麻了，我真是一次都不想再来。或许我们一开始就是错的，总是你在付出，你让我怎么心安理得的去享受这一切？我不要你的牺牲，再也不要。所以你是全想起来了是吗？才会对我说这些话。不应该啊！如果小希姐全想起来了的话，那她为什么还要和你分手呢？难不成你们之间还有什么误会没解开吗？小蔡，你去哪儿啊？我去给岛民们送礼物，我们岛主今天就要走了，这是他特意交代的临别礼物。今天？这么快？唉，这个地方对我们岛主来说也是个伤心地。正好呢，又有人希望他离开的越快越好，这不得赶紧走吗？那有我的吗？没有哦。
为什么要不告而别？我在客厅桌子上给你留了信呢，房租还剩一半，我也不找你退了，就当我的违约金吧。为什么突然要离开？是因为我说的那些话吗？不是，我来银领岛就是想静一静的。现在我要去别的地方静一静了。好，既然你这么说，那我明白了。你留在岛上静一静，我走。正好我要出岛去采购药品。走吧，我先送你回去。师爷，对不起，只有一切回到最初的样子，才是最好的安排。最初的样子是什么样子？是6年前，我在古树救下你之前，还是几百年前，你在河边救下我之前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为什么出现在这里？我出现在哪里，好像不需要向你禀报吧，法主先生。那你为什么要过？风沙迷离。小七，我知道你不是一个口是心非的人，从来都是有什么说什么。你经过暗示了什么？你是不是全都想起来了？对，我全都想起来了。我记得那场大婚，也记得组长跟我说过的灵异族秘术。我清楚我们两个活到现在的原因。可你为什么？有谁会想和一个杀了自己的人在一起？是，我是杀了你，但是你现在都出现在我面前，我们之间什么都没有改变。如果你觉得这个理由足够让我放手，那么几百年之前，我早就已经自我了断。如果你真的觉得我亏欠了你，那你为什么要跟我说对不起？小七，你告诉我什么？师爷，这么多年，现在这段感情中的至始至终就只有你一个，你不能要求我也同样回馈给你吧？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我不喜欢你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你之前想的那些理由都只是为了让我们的分手看上去更合理而已，可你偏不信，让我说真话。难道现在这个理由就更合理了？你的爱太复杂，太沉重了，我承受不了。好，你把手给我。如果我这里不疼了，我就相信你不爱我。我不想跟你有任何的身体接触，希望你做一个合格的前男友。
分手了就是分手了，我不想再见到你。这是不知道，反正话已经跟他说开了，等等他吧，等等就好了。你也别看了，夕阳真的走了。什么？走就走嘛，巴不得他走。你口是心非的样子真好看。彼此彼此。教授，你试探出什么了吗？他已经想起了全部，却说不再爱我，这让我怎么接受啊？哎，女人都是这样的，口是心非。你之前不也口口声声说不爱他吗？他是怎么做的？设下计谋，抓住你的现行。设下计谋？是啊，就你们那什么碰了痛，痛了又爱那个机制，哎，我也搞不清楚。反正啊，你就想办法再去碰他一下，你就知道了。我来找你是有正事。什么正事啊？岛上的灌溉系统需要升级，今天轮到你家花园了。喏，后面，你想研究多久就研究多久。我只是给出建议，具体操作需要你自己来。不是岛主先生，您的手段不太高明啊。如果您是想用这手段来接近我呢，恐怕不能如您所愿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还不够明显吗？意思就是我们已经分手了，我已经不爱你了。不管你再怎么制造机会，我们都没可能了。谢谢你的提醒。不过你不用一直强调你不爱我这件事。工作是工作，我不希望你在工作中掺杂太多的私人情绪。谢谢。反正啊，你就想办法再去碰他一下，你就知道了。不要再催了，岛主先生，我已经在测了。你那软尺那么软，另一端怎么固定啊？
你干嘛？你干嘛？这是我的卷尺。我替你数卷尺。今天测量呢是测量完了，但是没有办法维修，因为没有工具。这市场大概半个小时就关门了吧？我明天再来吧。我20分钟就能到市场，你明天不用来了。那我陪你去吧。不用你陪我去。你不知道要买什么呀？知道。那我在家等你啊。不要等我啊。你走慢点。别管我。沈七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累成这样？别提了，师爷他公报私仇，这一个下午可把我给累坏了。看你爱听小说，哪有？行吧，装吧你就。我来是想问你啊，七阳以前出岛一般去几天啊？他本来说今天回来的。到现在都没个人影。哟，想他啦？我是想看我还能过几天美好清静日子。哦，装吧你就。小欣姐，你快去看看，我们家岛主出事了。别碰我，你会疼。你在担心我？作为岛民，我只是在担心岛主而已。那也是担心。岛上的每一只小猫小狗，我都一样担心。那我是不是可以类比为，你爱每一只小猫小狗，同时你爱我今天换灯的时候，灯泡炸了，把我手炸伤了。你看，你之前不是马上就能愈合的吗？那代价是什么？是两人永世不得再相爱。这对真正相爱的人来说，才是最难破解的局啊！违背契约之人，原本不死不伤的性命会失去。就没有其他的解决方法？有，用心爱之人的铃铛铸成的刀，将钉子挖出，便能解除契约。但醒来的那个人会死。是的。小七。哦，客厅的灯泡，等小蔡回来再换吧。
我就回去了。怎么伤口还在流血啊？是伤口不会愈合了吗？不死不伤的契约开始逐渐失效。我想我明白小七要跟我分手的原因。他知道了发生在我身上的惩罚。如果这惩罚是我会死的话，他一定会离开我。岛主，你真的会死吗？尊敬的池野先生，这是一封来自沈七小姐的歉意书，她为之前对您的口是心非、冷言冷语表示最诚挚的歉意。如果您宽宏大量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请前往落日台接受她最真诚的祝福。您的未婚妻沈七。上一次的婚礼我们没有完成，也等了上百年。如果我注定会死，这次的婚礼我不想再让你等了。我不害怕死亡，只要能这样看着你对我笑，我就有勇气抵挡一切。师爷，还记得我那3个愿望是什么吗？记得呀。第一愿，我的所有人世世代代能在桃野上安居乐业。2愿，我们每年都能在一块过花溪节。3愿，如果有一天我死在你面前，不要救我，还作数吗？我不会再让你死在我面前了。师爷，请继续完成我们的婚礼吧。